我是金萧，大明宫喜，是工商银行家的千金。我妈妈是野生熊猫大美女张美，爸爸是朵朵被七仔夫妇咬劈叉的野生熊猫罗阿宝，太丢熊脸了。我是个纯正的野二代，还好没有遗传我爸的战五渣基因。我可是熊，又不是猫，我天生不好惹。乐趣着熊孩子每一天消停，好，我妈今天没打我，假装吃根竹子压压惊。老子数到三，你给我下来。干嘛凶我啊？下来就下来。算你识相，我还是要是挖煤集团的优秀童工，兢兢业业的努力挖煤，希望继承妈妈小时候的拿手业务。